爸爸在跟你讲话，你东张西望的。你每个老师都跟我说你上课不专心，不要再让我失望。吃饭吃到忘记上家教，你知不知道这样我在补教界会有多丢脸啊？我跟你讲过多少次，物以类聚。你以为是谁能让你有这样的日子，过这样的生活啊？放你一天假，落后的进度明天自己记得补回来。发文单字回来我会抽考，还有你上次化学考的实在是太差了，帮你换了个老师，认真一点。过了今天又大了1岁，要更懂事。想当初爸爸我在你这个年纪的时候，广广，这是爸爸跟妈妈送你的生日礼物。我们会出门几天，你有事情打电话给我。OK。Happy birthday。这个蛋花汤是怎么回事啊？我最近发现这个，不要吃这些不营养的。哎呀，最近功课怎么样啊？有没有什么问题？爸爸在跟你讲话，你东张西望的。你每个老师都跟我说你上课不专心，没有一个在夸你的哦。都已经只考上海城了，你可不可以有一点自觉啊？你给我听好，快要选学生会长了，我和你范叔叔讲好，你可以找他儿子瑞豪帮你，不要再让我失望了。好了 ，relax， 不要把员工那一套用在儿子身上。坐下。外送快到了，妈妈订了上次你说很好吃的那一家 pasta， 我还帮你订了招牌红酱，它的肉酱非常多，可以帮你补充蛋白质，而且我最喜欢的就是它还会附一盒那个沙拉蔬菜，营养满分。啊，给你看一下我们下南部的照片。只能麻烦你了，不好意思，谢谢哈。好。哎呀，广广，你到底跑去哪里？电话也不接，我们快急死了。手机刚好没电。手机没电。跑哪去了？我和朋友吃个饭啊。吃饭？吃饭吃到忘记上家教？老师在底下等了1个小时找不到人，你知不知道这样我在补教界会有多丢脸啊？好了，好好说话。你去吃饭也应该要先说一声啊。我吃饭晚了一点，有什么大不了的？你怎？没什么大不了，没什么大不了。上课迟到，作业写了没？英文单字呢？背好了吗？啊？法文呢 ？IELTS 呢？自己的本分都做不好，还想吃饭？你饿死吧你！控制情绪，控制情绪。叶广，你做错事情了，态度还那么差，跟爸爸道歉。爸，你给我跪回房间，好好反省。我没有叫你不准起来，滚！这孩子越来越叛逆，不像话。我们要不要找专家问一下？不然再这样下去不是办法哎。打给那个吴教授，请他来看一看。吴教授，哦，对，吴教授。来，广广，坐下来。
爸爸妈妈有事情想要跟你说。本来以为给你机会，你会懂得把握，懂得反省，懂得改过，结果你还是搞砸了。你最近一直让我们失望，我跟爸爸讨论了很久，决定加强对你的管教。来，手机给我。为什么？照做。我会开启你的手机定位系统，所以呢，从现在开始，我跟爸爸就可以追踪你每天的位置，以免你像上次那样又失联了，会让人家很担心的。不懂得自律的人，就让爸爸妈妈来帮你。妈，从以前到现在，我很少让你们担心吧？有必要这样子不信任我吗？而且这样我一点 privacy 都没有啊。Privacy， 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讨论 privacy？ 你现在唯一的责任就是好好上学，好好回家。而且广广，我们这么做也是为了你好。你知道你现在在很重要的时间点哎。为我好。你们有问过我想要什么吗？你根本就是要我成为第二个你。第二个我，就凭你现在这个德性，对自己这么低的要求，再给你10年20年，你也做不到。算做到又能怎么样？ You better watch your mouth, young man。好了，广广，你不要再跟爸爸唱反调了。不过就是装个定位系统嘛。好了，来，回房间读书。你去哪？我去便利商店，反正你们都可以检查。面对少子化的影响呢，许多学校都面临停招的情况。那各补教界呢，也多少有受到冲击。但叶主任的补教系统却可以在补教界年年设分校，真的是翘楚。可以跟各位观众分享一下您的秘诀吗？其实少子化跟生育率低迷，的确对补教界造成了一定的影响。但自始至终，我们的系统跟别的补教同仁不一样的地方就在于，我们破除了填鸭教育的迷思。只有孩子自主的学习，才能学得更多，学得更快，而且学得更快乐。孩子快乐，父母就快乐，所以我们才能有这么好的成绩。今天真的非常谢谢叶主任的分享，收获非常的丰富。我们再次谢。徐妈妈，哎，叶广，你跟徐启章约啦？他没有接我电话。吃饭了吗？心情不好，饭还是要吃，去吃面好不好？谢谢徐妈妈。你看你，搞得像个小狗一样，可怜兮兮的。来，趁热吃，趁热吃。徐妈，嗯，要是我讲一些会让徐局长不高兴怎么办？那就看你是真的想讲那些话，还是气话啊。你凭什么跟我说这些啊？你有没有像我这样的爸爸？你是要怎么懂我现在的感受啊？其实不太知道该怎么跟人相处，一定是我花太多时间在读书了。可是我听徐启章说，你在学校好多同学都很喜欢你，然后说你功课很好啊，做什么事情都很活跃，不是吗？是我爸要我做的，又不是我想要的。那不然你想做什么？做什么事情你会快乐？不太清楚。我其实没有认真想过，但我真的很羡慕徐局长。其
其实每一个爸妈都是好好沟通。好啦，赶快吃面，吃饱才有力气。谢谢徐妈妈。给我吧。广广，包包。喂你，我上车了，快到了，包包，包包还是包包？包包。广广，啊，叫你出来，快一点。来了。跪下，为什么？跪下。什么事都没做，为什么要？叫你跪下就跪下。给我跪好。妈妈问你，那个骑机车载你回来的人是谁？我用走了，又没有人载我。还敢说谎？妈都看到。你老实说，那个人到底是谁？最近认识的一个同学。同学？是你们班的吗？叫什么名字？说了你们也不认识。说啊！徐启章。说你们不认识。徐启章？他应该不是你们班的吧？我从来没有听过这个名字哎。他不是我们班的，但他对我很好。他对你很好，所以你就每天跟他到处乱跑。妈妈跟你说过，你不要交一些奇奇怪怪的朋友。他也不是什么奇奇怪怪的人。他玩 band， 成绩也过得不错。Ben， 难怪穿成那样子，奇奇怪怪的。那个是因为他爸爸过世，他还要帮妈妈顾面摊，所以他单亲。那什么面？早就说过，什么样的家庭就会养出什么样的小孩。广广啊，你到底知不知道你应该交什么朋友？我跟你讲过多少次，物以类聚。像这种单亲家庭教出来的，就容易变成不三不四的问题少年。你们又不认识他，你们凭什么这样说他？单亲家庭又怎么样？敢跟爸妈顶嘴啊！像这样家里卖面又没有爸爸教的小孩，以后能有什么成就？上江油比较好，是不是啊？你以为是谁能让你有这样的日子，过这样的生活啊？爸爸花了很多心思在你身上，你怎么可以这样讲他？我又没有感受到，你只在意自己，只在乎自己的面子。那时候，我们一直都很在意你啊。有吗？我没有听你说过你爱我。我们当然爱你啊，宝贝。我跟爸爸都很爱你，怎么会讲这种话呢？都已经只考上海城了，你可不可以有一点自觉啊？快要选学生会长了，
不要再让我失望。作业写了没？英文单字呢？法文演讲呢？单字背得一塌糊涂，还有呢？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讨论 privacy？ 你现在唯一的责任就是好好上学，好好回家，在意自己，只在乎自己的面子。你们拿走。为什么你就不能够相信广广？你常常都说挫折让你成长，你看我们也不是一起走过来了，我们现在事业也一直遇到困难，我们不是才刚讨论过，我们要听年轻人的想法，要知道现在新的世代在需要什么，所以我们是不是应该就要从我们自己的儿子做起呢？
时间快到，哎，爸爸，我们的表演要来嘞，我把链接寄给你。先不用，我在忙。那我就自己先看喽。来看一下我们宝贝儿子表现的怎么样啊？巩王这个朋友唱歌还蛮好听的，团还蛮一回事的。巩广好帅哦。总有人回来，不需要掩盖，像天空大海从来不曾分离，也无法更加靠近，不想要只能躲在云层里，爱给的选择不是唯一，能不能就让我们在一起，找存在的定义。I wanna be your face in slow motion, I can't forget your face in slow motion. I wanna be your face in slow motion, I can't forget